现场我们所有的朋友，大家晚上好。好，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这个表演演出了哈。今天呢准备了很多乐曲，那也跟大家公告一下，今天呢以及明天哈都是由我来表演哈。明天我老师呢因为有事情，所以明天叫我要帮他代班演奏哈。那明天我就在对面哦哈，不要跑错地方，我明天会在对面地藏王菩萨旁边哈。所以呢今天我就在这边，明天呢跟对面跟大家见面哈。那第一首呢，现在跟大家分享一首呢，这个比较轻快一点的。这首歌呢，在日语、在英语都有这个他们原曲的版本啊。那中文的曲名呢，叫做《但是又何奈》啊，又翻成英文《Dancing All the Night》，跟大家分享，谢谢。谢谢大家哈，这首 Dancing All the Night 哈，又叫做但是又何奈，嘿，监听帮我移前面一点点，再来。